不服不愿要比别人快。在你前方是否有你要的未来？想到我们过去都让人感慨，希望所有好朋友都能站起来。还有你曾经疯狂暗杀的女孩，再过7年是不是依旧难以忘怀？可是，Lady，我真是不信道理，谁都可能暂时的失去勇气。外面不安的世界。